这样的呢就可以到达那个大智若愚那个内涵，比较来讲这样。好，下课。各位讲师、各位前贤，大家好。不学正道天师的老千天大德，以及感谢你各位前贤给我学机会学讲。我们很快这个1个月就过去了，那可见我们一生呢也很快就过去了。所以我们在这短暂的人生当中一定要把握方向，努力追求明心见性，心明的因果不昧，见性成佛无疑，绝对呢可以成佛。而且我们又研究了一段时间，可以说对心性呢也稍微有一个了解，有没有啊？都对自己没有信心。脚底按摩了。我们有上次有讲过，说各位可能呢家里都有CD 的那个机器那我们有把那个CD 已经扫过来，从第1次到第5次，一次有2片，第一次呢可能是只有1片所以有总共9片，那就放在后面，一片差不多1个小时那 MP3 现在已经做成2片，是从第1次到第9次1片，第10到第17次1片，那个就可以听很久。假如说有 MP3 机器的人，就可以拿 MP3 回去听。没有家里有 CD 的那个唱盘，就可以拿 CD。那或许也是征求各位说，那个 CD 想不想拿回去听？要不要？因为后面现在只有烧到第5次，那烧出来的数目非常庞大，从第6次到第17次它还很多，一次要2片，所以我们讲17次烧出来要34片。那假如说各位都没有意愿要听我们后面这个工作就不做了。那可是假如说各位想要听，那我们后面还会烧，所以就征求各位的意见。要拿我们就准备烧，不拿那我们就烧到现在第5次，总共9片，就放在后面了。各位可以拿回去听。一片1个小时，可以反复听对这个熏习那一种信心帮助非常大，一定会听得懂。一次不懂10次就懂了，10次不懂100次就懂了，绝对会懂。那我们懂了以后休息到来，得心应手，就很容易要不要？意愿高不高呢？而且又可以拿回去给亲朋好友听，不只有我们自己可以拿回去。所以呢，既然各位有那个意愿我们后面也准备烧，从第6到第17全部都烧下来。那数目呢，我们是准备烧50套，够不够？这样子的我们激光水平，气做墙有没有水平线？第1到第5有2线搭建线盖栋房子，地板有没有水平线？激光线，用这个激光线，机器是用雷射光网。不够了，那我们再追加，就这样决定。
室内植物，室内植物，流产，长绳子，长绳子。这一篇呢，我们就比较了解是玄觉禅师见了六祖以后，他对道已经完全了解，而且又是正道讲出来的内容，所以完全看看能不能看到慈王法界卫视台佛教电视台，慈王法界卫视台佛教电视台。因为我们是信理心法，我们借着这个现在讲的是刘芳春点传师讲性理心法，佛法的性理心法。从这一些修正者的那个说法里面，我们可以得到就是正确的那个修持方式，这样呢就不会偏离修正才会成就。那我们上次呢，讲到说几回生呢，几回死，生死悠悠呢无定止，对不对？这个呢就是讲我们落入凡尘，在六道轮回，几回生几回死生生死死。那个悠悠就是生又死，死又生那无定止就是没有固定在哪一道。因为六道之中呢，我们可能都走偏了，也到过天道，阿修罗道、人道。手机程式 APP 真好用，拍照植物辨识植物花草，还有中医草药矿物认识昆虫动植物都有，花草、中医草药、野生植物，真厉害！手机程式 APP。身不杀盗淫，口不恶口妄言欺语两舌，意不谈真知，这样呢就叫十善，十善呢就可以到天道了。那自己行十善，又牵化众生来行十善，就可以进入转人圣王，来管理四大部洲。那我们呢就是要了解说。一落入这个天道了以后，因为都是受人朝拜，所以难免就会骄傲。所以等这个设计原理可能是有图库然后可以比照对照。所以透过那个电脑程式的处理，迅速比对。迅速比对然后输出比对成果。就鼓励我们超越三界。那照片可能都变成数位档。这个呢才是究竟毕竟在六道照片、形象东西转成数字信息。那假如说还不够福分到天道，然后用这个数据来做比对。所以我们人道可以辨识，有德又有业，查不出来可以网络请教高手。网络请教高手。不会有人的身体，那无业也不转人，没有罪业也不会出生在人道。所以我们人道是有德又有业。这样了解？假如说我们是全部都是德没有业，那个是邪佛；那全部都是业没有德，那一定在三恶道。所以我们是一半一半，有德又有业。那我们在生活之中呢，一定要进入真心佛性。我们只要进入，请真心佛性出来当家，让它来指挥我们的身体。那么所做的事情就没有业力，纯善无恶。所以用
成德好像河里面的沙一样，那么多一沙就是一个德，就是一件好事啊。那我们现在的日常生活可能呢没有到这个状态，不知不觉都还会有负面的念头出现，会不会有？不会啊，不会是最理想可是我们都会有那个负面的念头一出现，各位要了解，那个就是恶，已经恶因造下来，很厉害。因为我们行为都是从念头来，念头一恶我们就会做出来，做出来很粗浅的业，念头是很细很深的业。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之中最理想就是能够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各位有没有学着做啊？空闲的时候是胡思乱想还是努力做万念放下？可见都没有做了，因为没有那个理直气壮有。这个一定要自己努力别人都听不得脑海里面胡思乱想，绝对没有办法启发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一定要把妄念都已经放下了，真心才会显现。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都尽可能的能够万念放下，一念不生。那我们说要工作要面对繁尘的事情去处理那么我们面对凡事的时候要专一，专一已经就是道，在道之中，所以那个专一跟我们万念放下有直接的关系。能够专一就能够万念放下。那因为我们可以了解说，我们手上所做的工作跟头脑里面所想的念头有时候是不搭调，所做的是一回事，想的是另外一回事对不对？时常都是这样那个不专一，那个叫神散。我们的精神已经分散，那我们精神一分散我们就已经在业之中造业而不知道。所以一定要训练自己专一，就是连游玩的时候也要专一的去玩，会不会要玩的时候专一去玩会不会会这个倒比较有这个元气来了，要玩都比较好了工作都有误。原来皇宫菜就是肉葵，所以在生活就是已经在修道。皇宫菜肉葵、天葵、肉葵、红菜、玄宫菜、红菜、只要我们时时刻刻编织菜、心念都专一，这个已经就在道之中，能够时时刻刻都不死神上。那我们众生最大的毛病就是神散归散。皇宫菜又有食物，天葵肉葵川菜、玄宫菜、藤菜、胭脂菜。但是目前已经知道了有两种用手机程式 APP 叫形色 APP， 形状的形，色彩的色，形色 APP 拍照辨识结果都叫肉葵。一种是比较常见的自己知道的熟悉的皇宫菜，另外一种是比较少见的，有点叶子有点红色的它比较迷你性可能是营养不够长得迷你。那我们就把注意力回到呼吸
现在是吸进来，现在是呼出去，现在是吸进来，这样就好了，简不简单？不要认为简单就不做哦，只要你做了哦，因为防公菜算野生的，所有的胡思乱想都没有了。有胡思乱想会注意呼吸吗？竟然有植物叫牛皮痫，用手机程式 APP 查到的。一吸进来，一呼出去，一吸台湾牛进来，皮痫，各位点写，牛皮痫肺活量会增加。肺活量一增加我们那个抵抗力也会增加。牛皮痫。我们身体也会变得比较健康。然后呢，那个看台湾的牛皮痫怎么样？可以得到很多。可以看照片呢，好厉害哦！有文字资料又有照片，哎呀，真厉害！这真的是牛皮痫啊！帮助又很大。然后呢，我们呼吸一顺畅了血液循环也顺畅。那头脑就清晰。前些日子拍的那个牛皮痫也是错误的。到底那个是什么东西？一直找不到答案。叶子又像甘薯，又像牵牛花。它长得很茂盛，藤状类的藤类的植物。那怎么退不出来？你把它熟悉的这一些真理都很熟悉。没有照片。绝对促成我们学会，就怕我们不熟悉呀，不熟悉就不想去做，它就会耽搁下来。是吗？这个也是牛皮痫啊。你看我们这样1个月6天过去了，很快，好像才昨天的事。太暗了。对不对？昨天才讲几回生几回死，生死。那牛皮痫还要再研究。才昨天讲过嘛？竟然已经经过1个月6天，所以要把握我们要把握这个能够主宰。什么叫档案同步啊？能够主宰的时候一定好好把握。还有登入加入会员账号密码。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怎么变这样？主要是让你查而已所以呢，永嘉大师呢，他都讲自从顿悟牵牛花，就是见到这个六祖以后因为他一直对生死大事都挂在心头，所以那个六祖在讲，他说他得自何方而来牵牛花应该有照片，怎么会没有照片呢？为何呢生倒了嘛？就是那个骄傲整个都呈现在外面，瞧人不起。那永嘉大师说，这个事臭鸡屎藤，臭给谁给？自己的障碍那个大事生死大事还修草所以就问了，说生死非常迅速无常马上就来抓我了，很快。给谁给？六祖就跟他讲，早就逃了。体其无声了。他们抄给谁给的查不到所以那个就是已经是行社 APP 拍照有出现了。经过六祖这么一点。不能加个臭，主要叫毛鸡是什么？真心佛性本体。你已经找到了，已经了了。给谁给的牛皮冻台湾何首乌怎么会呢？给谁给跟何首乌它怎么有一样没有照片真麻烦。各位要体会看那个花有白花有红花，它的叶子是细细长长的呢。这个是毛鸡屎藤，我拍到的那个叫臭鸡屎藤，那叶子细细长长。牵牛花的叶子比较像番薯，不过比较小。还有何首乌而且我们做的时间越久，它呈现的越明显。
越明显啊，它会越宽广。当我们体会出来呢，极限在我们的这个身。怎么会没有照片啊？可是你久了以后，它会延伸呢到我们整个空间。白鸡市场啊！整个空间啊，怎么会这样呢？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牙膏底，台湾何首？所以一定要自己努力啊！那个动物了无生以后，各位有没有做啊？还没有看到那个结果的，如果看到结果了，就可以对照了。何首乌有种啊，但是叶子是心脏型的，不是这么细细的。白鸡水塘叶胶厂，台湾何首鸡香肠，给旁边啊，叶子细细长长。然后一念不生，不要生念头，然后静静的体会啊，我们那个。它的行摄 APP 拍照结果不一定是对的，没有确认不一定是对的。就是佛性本体，就是我们的本来面目。我们呢，整个呢，把它启发、认识、培养，让它茁壮长大。各位要了解。那秋葵啊，看看有没有查到秋葵。秋葵味道味道。先呈现的就是第六感特别灵敏，有什么事情还没到，你会先感受。这个秋葵啊，很熟悉那个，都有自己种的，那个有炒菜的吃。没有到，你也会事先感受。像我们这一对，然后有毛你看，拍的那么清楚，还可以拍到毛。没有一个可见都不努力。只要你真的是万年放下，一念不生，这么大的灾难，一定。还有详细资料，还有完整照片浏览，真好哎！金曼藤菜，秋葵就是这样了。食用秋葵，红秋葵，OK。味豆了，味刀够味刀，又叫植入为歌煮了有那个汤黏黏的，有胶质，真好。我们当然不追求助阳啊，走阳啊。神通的事啊，可是那是我们佛性的功能，那我们全部都不让它呈现功能啊。好东西的秋葵，好东西。6根6根用塑胶袋包起来，大概可以卖20块到30块。大概是中值，比中值再长一点。一年过一年，一生就过去了，很快时间都不等人了。所以我们顿悟了。还可以查什么？没有啊，想不想啊？所以就是那个方法，观念都放下。什么念头都不要想。一念不生，静静的体会那个不生不灭的觉，离开心，离开身，那个觉不生不灭。我们就是要找这个叫无生法忍，没有生，也没有灭。那我们的身体呀，叫众生。这个呢是众缘积聚而现的生相，众生，众缘而生，缘聚生了，缘散就灭。所以都是虚幻不实在，不真，不要把它呢当成真啊，把它当成真我们会利用佛性来享受身体感官的刺激。那把它当成假，它是天地的物质，水有风土，众缘际会皆有用。我们会借假修真，借假的身体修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个才是正确。身体都会还给天地，归还给四大水火风土。那我在哪里不见了。那在凡尘所造的业把我们推
仙了善推到天道，当那三神土地啊，荒野马子，当那个福报接收的那个期限呢，一到以后，一样又落入六道轮回。那所以我们了解说呢，这个身体啊，它是假的，虚幻不实在，不要把它当成真的啦。天莲花也茶了啦，鸡屎藤也茶了啦，何首乌也茶了啦。要呢，这个那不川七啊，川七。要穿得很漂亮，要吃得很好，生活要很享受。川七。追求啊，目标就变成这样，对不对呀？是不是这样啊？那这样的话各位学姐能够维持多久？什么川七羊肉葵？100年。大概我们寿命就是这样的，100年。100年每一天都让我们又吃得好，又穿得好，又享受，那也只才100年而已啊。也不值得我们去珍惜它。那我们佛性啊，它是不生不灭，可以。这照片怎么这么慢呢？那100年啊是太短了。川七是这样的，川七羊肉葵。还可以完整照片浏览。哪一个值得追求？可是那个1万年看不到呢，它这个100年看不到。羊肉葵，川七啊，川七的。问题就出在这里了。好诶。我们就有这么多种可以查哇，生态照片还是标本照片，还是所有照片？哎，真好。生态照片是新鲜的，标本照片是干的，所有照片，哎呀，好棒啊！所以这个身体看这么多种可以选哦，哎呀，好好。初叶啊，落叶啊，花叶啊，展叶啊，成熟叶，开花盛花。哎呀，这么好哦！叶啦，落叶啦，花叶啦，展叶啦，成熟叶啦，开花盛花。哎，这么多种可以选，真好，真好。我们可以把它修正出来，修正出来以后，川七的天地啊一样同寿。原来这个就是川七啊！以前有摘过炒菜。这样没有错，这个就是川七。川七就是羊肉葵啊。川七就是羊肉葵哦。非常宽广。但是我看到了那个野生的是红色的，红色的叶子有点类似这个。连形状也差不多是这样，但是红色的。还没有开花还不知道。我们一口气不来的时候啊，我们就被业力推，看我们在凡尘做的怎么样，花也很美啊。是怎么样，就推我们到什么样的地方去，我们就现象。又在那个现象之中，详细资料是在讲什么？过一生。那我们能够了解这个假象，真的修正，使真心佛性呢有前变。川七怎么是羊肉葵？马齿蟹目，肉葵科，原来肉葵科啦。肉葵是科名啊。很多马齿蟹目。界门纲目科属种，纲目科属。一口气不来，到处啊都是路，都可以到里天。马齿蟹目，所以我们就不大。肉葵科羊肉葵属。那凡人不修，双子叶植物，双子叶。藤山七啊，简称川七的川七，常听到的名称叫川七。蒜花藤、羊肉葵，肉葵属马德拉藤。基部心血，产在热带美洲呀。溢出归后，这厉害了！川七，川七的花是这样的，川七的叶子有摘来炒过菜的。川七去伤的嘛。去除内伤的羊肉葵，川七是羊肉葵啊。
这样了解意思吗？那什么人参川七呀，金不换假人参。原来假人参就是川七哦。所以会才鼓励要连续一直听。假人参是川七。现在刚好科技发达，可以使我们呢，听 CD、听 MP3。